10月28日，娱乐圈内再次传来甜蜜气息。沈梦辰在社交媒体上晒出与杜海涛的合照，为男友庆祝生日，两人的幸福模样羡煞旁人。照片中，沈梦辰与杜海涛身穿情侣格子衬衫，手牵手并肩而立，笑容灿烂，幸福感几乎要溢出屏幕，让人感受到他们之间满满的爱意。只见杜海涛头戴色彩缤纷的气球生日帽，手中紧捧着一个精致的蛋糕，脸上洋溢着搞怪又可爱的表情。沈梦辰在发文中深情写道：“小龟，生日快乐，愿你的笑容永远像杜鹃花一样灿烂治愈。”这句话不仅透露出他对杜海涛的昵称与深深祝福，更展现出两人之间深厚的情感纽带。镜头前的他们不仅甜蜜互动，还大方对镜自拍，每一张照片都充满了爱意与默契，让人不禁感叹两人越来越有夫妻相。这段温馨的庆生瞬间无疑再次证明了沈梦辰与杜海涛之间坚定不移的爱情，也让众多粉丝纷纷送上祝福，期待他们未来能够携手共度更多美好时光。